能漏气。如果大声一点的话，他就多唱几首啊；如果还好的话，就少一首，好不好？准备喽！你们在等谁？大声一点！你们在等谁？让我们用今天晚上最用力的尖叫声欢迎金曲歌王许富凯！尖叫声！谢谢，谢谢凯莉。所有凤山的朋友，你们的声音。我们的包厢，相相是是，一条我的歌词，几分像你，不知影是伤心，也是酒醉。怎样我的心事离袂开你？你的几段感情来来去去，追求的是自由，也是空虚。若无爱，哪通讲出嘴？因为伤心的人就会想认真。一杯缘分你今宵。一杯心酸的好暖，饮酒的讲伊讲，饮酒的笑伊讲，我无醉过来，一杯反正无人陪。一段缘分你今宵，一段心酸我为你藏。我无的一张梦，我抱的一张空，伊无讲伊的心里已经有别人。声音会比较大一点，但是呢，我相信你们的热情应该可以压迫这个声音。来喽！双手借天窗。一杯缘分你今宵，一杯心酸的好暖。饮酒的讲伊讲，饮酒的笑伊讲，我无醉过来，一杯反正无人陪。一段缘分你今宵，一段心酸我为藏。我无的一张梦，我抱的一张空，伊无讲伊的心边已经有别人。一杯心酸的好暖，饮酒的讲伊讲，饮酒的笑伊讲，我无醉过来，一杯反正无人陪。一段缘分你今宵，一段心酸我为藏。酒醉了继续梦，前时后继续梦，伊无讲伊的身边已经有。谢谢现场所有的朋友，谢谢。嗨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我姑姑啊，在一届红山，所以呢，恁的热情较济吼，好不好？大姐，我想要给你喉糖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的这一首歌，好，可以停，冷静，好，冷静，对，身体要顾一下。我要带来这一首《半红吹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你们会唱吗？那大声一点哦，好，记得。
来陪，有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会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天边海角无当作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你们手机的这个手电筒，我们打开一下，好不好？手电筒给它打开一下。耶！再多一点，再多一点。你们都有电吧？好漂亮。感情亲像风吹不回，飞远无地找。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低情低意，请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雨，风吹人甲干孤孤。我的心可比风吹也艰苦，风吹过，风吹过，行你陪，走无人来陪，有情深深永远藏心内底。换你，无后悔，我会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大声一点，放你。我的心你永远藏在心肝底。再来，放你来，天边海角无得猜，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谢谢你们！哇，我们刚刚唱得很大声，没有音乐唱一遍好不好？来啊！放你飞，放去无后悔，放在心肝底。再来，大声一点。天边海角无地找。还有，安娜，咱们掌声给自己。好棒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啊，我跟大家宣传一下，因为我最近有一个节目叫做《瓜田冠军的诞生》，你们有看吗？在三立都会台，每个礼拜三，晚上10点，有我跟林美秀、王彩华，还有她女儿，我们4个人一起，下田去种田的一个实境秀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支持，谢谢你们。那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的这一首歌比较可爱一点，对。你就陪无可能较早唱啦，无可能，无可能较早唱。你有想要听吗？我不安排呢。等下我先唱这首，等下看安怎我再过来协商。含泪跳恰恰。待会呢，麦克风递到哪边，你们就大声一点哦，抱甲安安安，唔通抱啊抱甲这
为难。莫问敢是有人，有人予我失恋，无爱无恨无怨叹。虽然今仔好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这呢乱。 我毋爱犹原毋惊，毋惊人情冷暖，阮的双手有你牵。踮在你的身边，惊无人知影，是感着珠泪跳恰恰。偏偏我是一个袂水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。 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耶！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来，继续，继续。想要抱你抱甲安安安。 通我抱甲这为难，莫问敢是有人，有人予我失恋，无爱无恨无怨叹。老师，音乐可以小声音。虽然今仔拖甲这凄惨，嘿，还可以大声吗？我嘛，阮的双手。 哎呦喂啊！踮在惊，予人知影，是感着珠泪跳恰恰。偏偏我是一个袂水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。忙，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 踮在你的身边，惊予人知影，是感着珠泪跳恰恰。偏偏我是一个袂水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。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 谢谢你们，谢谢凤山的朋友，哈哈，谢谢后面的那个摇得很起劲的那个，谢谢韩女跳恰恰。尖叫声在哪里？谢谢我的粉丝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再一次尖叫声欢迎我们的金曲歌王许富凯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哇，看到你多久没有回来凤山唱歌了？好久了，上一次也是。 因为那个许立伟的关系，所以也才可以来凤山。这一次很开心再来凤山。对，所以以后大家想要在我们凤山看到我们凯凯的话，就要找。哎，不是找许富凯哦，是我。预算够的时候就是凯凯唱，然后预算不够的时候就是许委员唱。好了，开玩笑的，没听过他唱歌，真的？对啊，想听吗？你们想听吗？想听吗？那要不要再来一首？要再大声一点。我觉得后面的一些朋友感觉他们很冷，都没什么声音呢。我问一下后面的朋友，然后我们在后面的朋友，你们想不想要听？ 有，终于有反应了，有挥手了，真的。不过我觉得，当然在合唱之前，我们是不是打一下歌？我看到你就是满满的幸福，然后带给大家满满的祝福呢。对我自己呢，写了一首歌，是送给我们全台湾的农会，也是送给瓜田冠军的诞生这一个节目。对，那因为走过了12个农会之后，有感而发写出来的这首《摸摸爱》，希望大家在新年的时候。 不管是扣得要摸摸爱，餐桌上也是摸摸爱，然后呢，幸福摸摸爱，健康摸摸爱，重点是大家平安摸摸爱。真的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所以大家过年就是那个瓜田。你要我唱一下是不是？要吗？想听吗？我想说你们
也没反应就算了，想听吗？哎，我第一次唱哦，我第一次唱。台湾有啥句话，你一定捌听过？食饱未？来阮家泡茶，有缘过来坐。满满的，满满的，满满的人情味，亲切来交陪。我要去听3首。今年第一次到凤山，然后新歌首唱就在凤山了。第一次唱在外面的舞台唱。真的，是不是应该掌声鼓励一下？当然，我们也希望许富凯在今年2025年也有满满的这个人气，然后口袋也是赚得满满的，然后常常回到高雄，带给大家满满的歌曲，好不好？那当然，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满满的力量了。刚刚你有 Q 了，我们也需要满满的预算。我可以要一个东西吗？因为听说今年高雄的灯那个什么手提灯，手提是吉利卡哇的，吉利卡哇。我想要2个。委员可以吗？委员说 OK， 但是他有一个要求。怎么样？你说 OK 3个是不是？谢谢。因为这个是有人托我那个啦，托我自己也想留一个，我觉得很可爱啊。真的。你知道谁要吗？王彩华女士，她最近在迷那个吉卡哇。对，难怪我们市长都说要开那个运钞机护送，叫他来唱歌才有吉伊卡哇。好，谢谢我们的雅静议员。哦，我把他的电话给你好，你跟他联络，要不然我会。哦，要唱 Bobby 是不是？啊 ，Bobby 打给我。连我们的自觉委员都要 Bobby。不是，不过你们要叫他来，那你们要先练舞啊。真的有吗？都会吗？都会哦，都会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，我跟他讲。叫他自己来。好，那我们自觉委员刚刚答应要拿3个吉伊卡哇小提灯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合唱3首歌。真的吗？我是可以，我没有在开玩笑哦。我开玩笑，我开玩笑，我怕了。好，可以吗？老板娘说话，这个是我们凤凰那个公关公司的老板娘，我要谢谢她给我很多工作。掌声鼓励，谢谢我们凤凰。对，谢谢。耶！当然，我觉得今年的凤山灯会真的，你知道我们的那个主灯啊，凤凰真的就像凤凰一样自由翱翔，所以也要非常感谢我们的凤凰为我们带来这么重磅的金曲卡司，尖叫声再来一下。当然，来到我们的压轴尾声了，大家今年看到许富凯，今年还想不想要在凤山再看到许富凯？这个声音太小声了吧？想不想？那就要拜托大家帮我们用最用力的尖叫声来欢迎我们的许志杰委员。尖叫声越大声，预算就越多。尖叫声在哪里？委员，你最近委员好。勤跑行程哦，压力没那么嘿啊，我早餐啉一束啦。我酒量较歹，我是凯莉。那我们接下来就主持棒交给委员这样。那好，那我们就先没有委员，那我有一个请求，你发富凯唱歌啊，发我主持啦，安内刚好，是啊，我要帮你提包包。我跟你讲哈，嘿，我本来要叫做许志凯，为什么不叫许志凯？你可以算笔画，你是11、12、12，我也是11、12、12。哦。那个就是算命先咧有算过啦，所以恁爸爸妈妈迄阵有摕你去算命。我爸爸跟你喝的，跟你喝，一定看姓名学。对，我们爸爸看姓名学。所以我们都是许，都是11嘛。是。啊，然后我是志，你是富嘛。对。啊，都是12。是。然后我跟你讲，你们现在收看的是致富算命堂。我刚原本要 Q 凤山致富。你们致富了啊！好好的听一下姓名学。所以。杰跟凯也都是12。天哪！对啊，所以本来我妈妈，我也是我妈妈帮我取的。是。我妈妈本来想说要许志杰还是许志凯，啊，后来我爸爸说，啊，当凯子好像要花很多钱。不要这么说。我跟你讲，当凯子都是口袋很深的。所以哈，我这个志呢就不能当凯子，因为志
凯子没钱，如果富就可以当凯子，致富咯，好不好？所以哈，你爸爸很聪明，就是这一中间就取富，对，然后后面当凯就可以折抵过去。谢谢。哇，谢谢委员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是，因为我儿子的名字也都我自己取的。是哦，他叫许富凯吗？不是。大家以后家里面哦，如果有生小宝宝，可以找委员哦。对。有这个服务处有这个新增的服务项目。致富生命堂。我有学啦。然后你有学啊？我儿子是11、12，加起来是23，那你11、12、12加起来是35。哦。待会我们后台那个排队。哦，我们算到12点，谢谢。可以在新年乱许新愿望啦。我们要唱歌了啦，真的。不过我觉得非常感谢我们这届委员，因为为凤山真的这届委员带给我们很多的温暖，就像是什么热情如火。你们真的是真的。恁想要听那杯会，嘿，对哦，这首歌叫什么名啊？对。真的，大家想听我们委员跟我们这个富凯唱什么歌？今天没有听到，很不过瘾，对不对？真的。那因为这首歌有2个重点，一个是宝贝嘛，另外一个就是比爱心。对。哎呦，刚好2个人呢。阵风吹啊吹来，淡薄啊寒。对。你知遥远的伊敢有吉他山，无人是咧念歌，你要要唱歌。所以讲话遥远的伊敢有吉他山，其实我想到另外一个歌词。安怎讲？唔知影我係伊敢有吉他山，哎呦！唔知遙遠的伊敢有吉他山，唔知影我係伊敢有吉他山。啊，恁某敢有來？我某伫厝。伫厝哦。哎呦，甲錄起來。不知道委员这么浪漫呢。好浪漫呢，有会姓名学。就是不止可以取名字，可以自己写歌。对啊，可以耶。啊不，对，我们凤山市的诗歌是我写的。啊，真的吗？啊，是哦。我们很多里长都会唱。好，我要回去听一下。我改天找你一首歌，我来改歌词。好，因为我凤山市歌是用翁立友的坚持哦，然后把它改成凤山市的诗歌。是。就有一天我喝了2瓶伯朗咖啡睡不着。哦，我想说又喝了2瓶威士忌睡不着。不是，我喝1瓶睡得着，喝2瓶睡不着。啊，那想说翻来翻去，不如起来做一点事情。是，然后我就那时候翁立友的那个坚持多昂，对，啊，所以我就想讲啊，退起来我甲改歌，啊，所以我改歌词，改了尾啊，我有甲买版权，哦，啊，嘛有请伊来发布凤山市诗歌，是，应该我找你的歌哈，我来剪一条来甲改歌词。哦，我最近有写一首叫做《默默》的，啊，是，你来开一下歌，对，咱来我。因为我的擅长是改歌词。安尼好，我等下改音档哦。讲满面春风，行路有风，树也成功，万事皆通，迄拢爱押韵。哦。哎呦。啊，过年时啊，迄个食伤好对吧？嘿。爱注意，莫食伤好，头壳袂中风，讲话袂碰风，巴肚袂，讲话袂漏风，巴肚袂碰风，头壳袂痛风。嘿。啊，过年时啊，拍麻将拢主风。哦。不过不鼓励打麻将，不鼓励打麻将，这要健康麻将。小赌怡情，对，小赌怡情。不过我们刚刚听委员再继续这样算下去，可怜还是身高没阿仔啊。哪来唱歌啊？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好不好？后边话安尼就是卡安尼啊。我们掌声加尖叫声。你叫快，谢谢。这条歌吼，我看你唱真好听，我唱个细声。没，你唱个大声，我就不听大声。这条歌我手机的手电筒帮我们点亮。按了这回曲，我们全场一起来大合唱，好不好？阵阵风吹啊吹来，淡薄仔寒，不知遥远的伊敢有吉他山。今夜的天晴，你一定知影。痴情人思无的心情，又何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？梦醒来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月娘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来，双手借我们一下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竹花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天白花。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凉凉规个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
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，全场一起，你是我最爱的宝贝。你们的宝贝，我们给那个委员一个宝贝好不好？你是我最爱的宝贝，很棒，宝贝。好，继续，谢谢。如果是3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过牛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安听唱看卖啊，来啊！予我做。彼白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两眼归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，予我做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。你是我最爱的宝贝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为你化作冬天的彼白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两眼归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棉石被，日日夜夜为你的情如花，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，全场一起，你是我最爱的宝贝。谢谢，再用你们最热情的尖叫声，给我们徐委员一个掌声跟尖叫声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所以以后我再来应该是较大，以后我来唱歌我改名，许志凯，麻烦你啊，这就是你的艺名许志凯。掌声加尖叫声，谢谢我们的志富二人谢谢，新年快乐！谢谢我们的许志杰委员，谢谢，再一次用尖叫声谢谢我们的许富凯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新年快乐，谢谢凯丽，谢谢，谢谢。那当然呢，我们2025凤山光之际，就在我们许富凯的歌声之后呢，也要准备画下句点了。我们是不是可以给自己一个热情的掌声？也谢谢我们凤山区的。